在浙江运送什么物资啊？防疫物资，就是这种涉及到民生类的。然后我再次打电话的时候，他们竟然用那种短信轰炸的方式给我发了2000多条短信。张先生你好，主持人你好，什么车什么事儿跟我们说一说。我是一辆那个卡车，欧曼牌的。我这个车修起来，从18年给那个厂家打了600多个电话都不止。什么打了600多个电话呀？没解决，就是从18年，然后变速箱就有异响，每一次他们也不看车，然后就给厂家做了恢复，就是说车辆是正常的。我说你连车你都不看，我说你就直接就说是正常的。最后一次出现问题呢，变速箱厂家人家看了说，如果没问题，他就把它吃掉。变速箱的厂家认为这个变速箱有问题是吧？对，厂家不给你解决对吧？厂家就是置之不理，厂家不批下来，他们做了材料费没得报。从18年买的车，什么时候第一次发现有异响的？从第一次档杆螺丝脱落吧，在一个长下坡路段还差点发生了严重的交通事故。而且在凌晨的时候还天哪，差点。太危险了！我们打一下厂家的电话啊。你好，你好，您先生，您工号多少啊7541。你好啊，杭州西湖之声广播电台许可驾到，节目主持人许可向您问好。我们的节目正在直播。刚刚张先生跟我们反馈的这个问题，您听到了吗？这边是有听到，我们这边也感到这个比较意外，请给我们一点时间，我们来落实一下具体情况，会以最快的速度给这位客户和您一个答复，你看好吗？行啊，好，那抓紧时间把这个车修好，问题解决。张先生，现在你这个车在哪里开啊？我现在在那个运送物资呢，在浙江。在浙江运送什么物资啊？防疫物资，就是这种涉及到民生类的这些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，真是我代表浙江感谢你啊！我现在为什么不敢打他们的电话了嘛？因为我打的时间他们没给我处理，然后我再次打电话的时候，他们竟然用那种短信轰炸的方式给我发了2000多条短信，瞬间手机都已经。你当时有没有留记录啊？截图都有，然后我们导播联系你，都发给我们。这个事情很严重了啊！你厂家怎么能这么干呢？7541还在吗？对，您请讲。如果说有这样的情况，你们一定要道歉。行，这个情况的话，您这边交给我们，我们也来落实一下，好吧？